大家好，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今天我想要分享一下我的珍藏品，就是这几年来我入手的包包。然后我本来是想要拍我的 top 5 favorites， 可是我真的选不出来，所以我选了五个价格偏高的包包，还有五个价格合理的包包来分享。然后我的偏高其实也没有太高，因为我自己也是工作然后慢慢存钱才去买自己喜欢的包包，我是经过很多的顾虑还有时间才可以买下这些包包的。然后我也会控制自己，就是让自己一年只能买一个包包奖赏自己，所以我的名牌包包也没有很多。那话不多说，我们马上进入正题。这一款 LV Pochette Accessories，它是我带过最多次数出门的包包，因为它就很百搭，而且它小小个很方便携带。它虽然小小个，但是还能装的东西很多。我当时买的时候的价格是马币2500，然后我刚上网看的时候呢，现在是马币5650，它的价格高了一倍了。然后据说这个包包现在比较难找，因为很多人都在抢。我个人也是比较会保护包包，然后我用完过后我都会放回去盒子，这样是因为这一款我经常用，所以我就没有放回盒子。下一个我爱的包包就是来自 Gucci 的，噔噔噔。然后我每次用完之后呢，就放回这个袋子，然后再放回盒子。噔噔，这一款 Gucci Marmon Super Mini Bag。然后呀，它又是一个小小个包包，因为我是比较小只的人，所以我比较少拿大个的包包，因为我在拿大个包包就看到我更小只的，所以我会 rather 买小一点的包包。但是我买小个的包包都是能装很多东西一下的。这款呢，它有很多颜色，有黑色、白色、brown color、nude color、red color， 然后还有另外两个颜色，就是蓝色，还有这一个 pastel mint。然后我本来是想买那个蓝色，但是是完全没有货了，因为蓝色和这个 mint color 呢是 limited 的。然后这个是最后一个了，所以我就直接马上入手了。我觉得我自己是非常适合 pastel color 的。就很显白，我每次用完呢，我也会放这个纸进去，因为如果没有放的话呢，包包会越来越扁，就可以让它一直保持碰碰的感觉，就你看就没有这样扁进去，就整个还是很新这样。里面是有一个 chain 的，它还蛮长的，它可以有两种背法。当时我买的价格是马币3200，然后现在我不确定啊，应该差不多吧，或者是有起价了，我也不确定，因为我上网找的时候它是新币，然后我新币兑换回来呢，现在是马币5550，但是真的贵了那么多吗？我也不确定，反正这个也是我很喜欢的包包。下一个，这一款 Prada Re-Edition Re-Nylon。看我买的颜色就是蓝色、青色啊，因为我真的真的很喜欢蓝色。这款包包呢，它这里是可以放那个零钱的，然后这个可以装超多东西，因为 LV 还有 Gucci 的这个是更小的，我都可以装很多东西，更何况是这个。
然后它的 quality 我是不怕会弄花还是什么啦，就比较容易照顾。这个也是有很多颜色，但是我一眼就是看下去蓝色是我的最爱。这个也是有两个背法，它可以拿这样就是短的，然后它也可以背成长的。这款包包之前一开始当时的价格好像只有4000多还是什么，然后我买这一款的时候就变了马币6200，哇。然后我刚刚去了他们的官方网站看，现在呢它已经是卖成马币8150。你也起太快了吧，包包！现在包包的价钱呢，我觉得都是年轻人炒起来的，大家都是在疯狂买包包，包包就越来越贵了。我看多几年，我应该是越来越买不下手了。Next 是我人生中的第一个名牌包包，来自 YSL 的。然后应该是5年前的时候，我去西班牙的时候买的，然后到现在都还是新新的，因为我比较少带它出门。这一款 YSL 的 Crossbody Bag， 它到现在都还有新包包的味道，因为它比较 class 一点，所以可能去一些 event 啊，还是 dinner， 然后要打扮到好看的时候背起来才会比较好看。所以平时我打扮到很邋遢的时候呢，就根本不适合带这个包包。这个包包呢属于是 wallet on chain， 因为它里面是可以放很多卡的，然后可以放钱在这里， and then 它是有一个链的，它有3种背法耶。这个是我超爱惜的包包，因为它毕竟是我第一个名牌包包。当时我在西班牙买的时候还有扣税，我记得是5000多马币，应该是5600吧大概。然后我刚刚去官方网站看了一下，现在是马币9350，值了值了。当时的我其实是有一个目标，想要买 Chanel 包包的，然后当时我爸爸就跟我说，你第一次买名牌包包就不要买直接就是跳 level 到 Chanel 的包包，他讲你可以先买一些比较没有那么贵的包包啊，然后你再慢慢工作慢慢存钱买你想要的包包会更好。其实想回去爸爸教育我的这一个想法呢是非常好的，是有一个目标我才有动力去用功工作，然后买自己喜欢的包包。所以入手了我第一个名牌包包之后的4年后，我终于努力存钱买下了我心爱的 Chanel 包包，噔噔！其实我真的觉得很贵，然后我每一次呢其实是放在我手机的 Safari 里面，提醒自己努力工作努力存钱，然后总有一天你是可以买下自己喜欢的 Chanel 包包。其实这个包包呢我去年就买了，但是我从来没有拍过一个开箱，但是我已经有带过出门了，但是也没有带很多，因为会心痛不舍得。这一个是 Chanel 的 Classic Mini Flat Bag， 然后我买的是 Lambskin 的，因为我找不到 Caviar Leather 的， Lambskin 会比较难照顾，所以真的不能挂花它，然后带出门的时候真的是要很小心翼翼，所以我比较少带它出门，因为很 stress。 它能装的东西也不多，因为我也不敢装太多，因为我不要撑大它。我发现我买的包包都有很多种背法，但是我入手这一款 Chanel Mini Flat Bag 的时候，我买的是15900马币，然后现在已经是18230马币。这个包包是我放在我的 Safari 里面整整4年我才买下的包包，因为其实一直工作然后存钱是足够的钱去买了，但是当时我如果买下这个包包，我的财产 all in 了，我就不想要就是为了一个包包然后 all in 我的财产之后呢没有钱吃饭没有钱过生活，所以我是真的存到一笔的时候那我才去买这个包包，然后至少我还有剩下的钱还可以过生活。但是我买的时候还是有点心痛，买的时候很开心，然后过一阵子的时候就为什么我要买，然后可是想回去
还是很开心买了自己喜欢的包包啦。好了，分享完了我的 top 5 favorite 名牌包包，现在就来分享一下我的 top 5 比较合理价格的包包。第一个是来自 Christy Ng 的 Rosalie shoulder bag，也是小小个的，它也是有好多颜色，然后我还是买了青色。这个的价格呢，马币179，很值得入手。它也是有两个背法，这个短的，然后它还有一个长的那个链呢在楼上，但是我都是这样拿出门。然后我也是有买 Christy Ng 的一个 cut holder， 也是青色的，为了搭配这个包包，然后就是用的时候都可以一起这样子用。下一个也是来自 Christy Ng 的 Huxley shoulder bag， 这个是在我包包里面算是还蛮大个的包包了，然后这个价格209马币，然后这个可以装超多东西，因为这真的很大。它也是有两个背法，也是来自 Christy Ng， 就我最近很喜欢用他们的包包，没有宣传，没有业配哦，是我真的很喜欢这一款 Aiden Tote Bag， 也算很大个。然后我出门工作的时候，我就把我的 laptop 啊、keyboard、mouse 全部丢进来，因为这个真的很大很大，可以装很多东西。然后对我来讲，可以装很多 rubbish 在里面呢、啊。然后这一款呢，它的价格是199马币。下一个是我去巴黎玩的时候，然后在 Airport 看上的一个包包，它是 Marc Jacobs 的 Americana Snapshot Bag， 我忘记我当时买的价钱了，应该是千处吧，然后我刚刚去看的时候是1870马币，它是比较帅一点的，就蓝色黄色这样酷酷的，然后它是比较硬一点，所以可能塞东西的时候会比较困难，把它前面这里一个拉链，它后面也是有一个拉链，所以 it's like 你可以放蛮多东西，前后都可以放。最后一个就是 Coach 的 backpack， 我是在根丁 Premium Outlet 买的，然后那一边时常都会给很多很多的 discount， I think 我买这个600内吧，然后很大个，然后带出国是非常方便的，可以装很多很多东西。然后这个是 Disney 的 series 的，那我觉得很可爱啊，它很多小小个眼睛在这里，它前面是有一个位置可以装东西， and 它真的是一个很大个的一个 backpack， 可是背起来是很可爱的。Okay, so these are all my favorite bags. No matter if it's branded or it's not, it's all still my favorite bags. So 这个影片就到这里啦，希望你们会喜欢。See you guys in my next vlog. Bye bye.